这不是快过年了吗？给他们买了件喜庆的衣服。哎呀，妮好好看。哦，你好看，你好看，你好看。哎呀，那你过年穿那么好看，准备干啥子呀？要红包呀。懂得还挺多。给微微。妮，你太不客气了，你啊，没装钱哈、啊。那我不要了。这个嘴娃子，我们家中现在有人给你红包。他问：新的一年我忘不忘？你说啥？好，等过年有人我怎么问你，你就怎么回啊？包在我身上。哼，听不懂。自己抢了，还自己拿红包的。自给自足。哎呀，这可来了，可来了，我给你换。嗯，好，就归我了啊。